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欢迎收听 AI Block Talk 博客节目。各位听众朋友，这里是 AI Block Talk， 欢迎回来。今天的播客我们要聊的呢是这个 Cardano 最近在瑞士的这个零售领域落地了支付功能。然后这背后其实反映了一个加密资产正在从一个投机的工具慢慢的走向日常应用这样的一个趋势。同时我们也会聊到 Cardano 它独特的治理和技术升级，以及它在公链这个赛道上面比较差异化的竞争策略。没错，这个话题确实非常值得我们好好探讨一下。那我们就开始吧。咱们先从 ADA 是怎么进入到瑞士的这个日常消费场景的，这个可能是很多人关心的。就是2026年的3月初，在瑞士的 SPAR 超市到底发生了什么变化？其实就是在2026年的3月初，瑞士的这137家 SPAR 超市，他们的收银台都多了一个新的选项，就是顾客可以直接打开自己的数字钱包，扫二维码，用 Cardano 的这个原生代币 ADA 来结账。这个改变听着还挺新鲜的。那这事儿对于加密圈外的普通人会有什么影响呢？虽然在投资者眼里，这个事情可能没有什么价格波动来的那么刺激，但是在我看来，这是一个加密货币真正的开始渗入到传统的经济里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对，而且这是加密资产从一个投机的东西慢慢的变成一个日常的支付工具的一个真实的写照。那就是说，从2017年 Cardano 上线主网到现在，这中间有哪些关键的节点让它一步一步的从一个理论的东西变成了现在可以在超市里面买东西用的东西？就是它最早17年主网上线，然后到2025年的时候，它的这个伏尔泰时代让链上治理全面生效，再到现在 ADA 可以在瑞士的实体商店里面去付款。这其实是第3代区块链从一个实验慢慢的走到现实生活里面的一个缩影。感觉这一路走来还挺不容易的。那这其中有哪些是最值得我们关注的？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就是这个所谓的超市时刻，它代表的其实不光是支付技术本身的落地，更多的是加密资产正在悄悄的从一个投机的东西变成一个日常的工具。而且 Cardano 用他自己的学术研究的方法和他的治理的模型在悄悄的抢占这个有利的位置。听起来确实很有意义。那你接下来打算从哪些方面来剖析 Cardano 生态的现状和它的走向呢？我会从 ADA 的基本情况、最新的链上的数据、技术的升级、治理的进展以及整体的大环境这几个方面来给大家用一个比较中立的角度去分析一下。因为现在其实 Cardano 它一方面是在面临着巨鲸的抛售和机构的加仓这样的一个较量，另一方面它也是在技术的承诺和实际的落地之间去寻求一个平衡。那它这个以慢著称的这样的一个公量，其实现在正处在一个非常关键的转型期。那下面我们就来聊聊 Cardano 的这个基本面。它这个学术理想和治理现实到底是怎么融合的？它这个项目一开始是怎么启动的？它跟其他的公链相比，在基因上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 Cardano 其实是在15年的时候，由以太坊的一个联合创始人因为发展方向上的分歧离开了之后创立的，然后到17年才正式上线。它最特别的地方就在于它所有的核心协议都是要先写成学术论文，然后经过同行的评审验证之后才会上线。它这种研究驱动几乎成为了它的一个 DNA， 所以它是非常有学院派气质的一个公链。这种方式确实还挺少见的。那他们在共识算法上和这个整体的架构上有哪些创新呢？它的共识算法 Ouroboros 是第一个经过形式化验证的权益证明协议，这其实给后来的很多 POS 的链都提供了理论的模板。然后包括它的这个分层架构，把交易和智能合约分开，还有它用的这个扩展 UTXO 模型，都让它在可扩展性和并行处理上有很大的潜力。不过它的这个 EUTXO 模型也让它和 EVM 的生态是不兼容的，所以这也导致了它的开发门槛比较高，生态发展的也比较慢。明白了。那 ADA 的总供应量和流通量分别是多少？它的质押机制和这个国库机制是怎么设计的？这些东西到底给这个网络带来了哪些独特的影响呢？ AD 啊，它的总量是450亿枚，现在大约有360亿枚在市面上流通，流通率是 80%。 然后它的这个质押呢是不需要锁仓的，你可以把你的代币委托给一个质押池，然后去参与网络的共识，同时你又可以随时的动用你的代币，这一点就特别的方便。
降低了大家参与的门槛，也没有什么复杂的流动性质押衍生品的风险。这种方式感觉确实更灵活。那这个国库机制又是怎么回事呢？每一个 epoch 产生的区块奖励里面会有一部分自动的进入到链上的国库。到2025年年初的时候，这个国库里面已经超过15亿美元了。那这些钱呢，都是要由社区投票来决定怎么花的。这个就是伏尔泰时代引入的一个非常核心的，让 ADA 的持有者可以真正的去参与治理的一个机制。懂了。那就是说2025年1月这个伏尔泰时代正式上线之后， Cardano 的治理结构具体发生了哪些变化呢？2025年1月伏尔泰时代上线之后呢，价值15亿美元的国库的控制权就完全的移交给了社区，这也让 Cardano 成为了最去中心化的区块链之一。然后它的这个治理架构呢，是由宪法委员会、代表和权益池运营商这3方组成的。所有的涉及到协议参数的修改或者是国库资金的分配，都要这3方共同的参与投票决定。感觉还挺复杂的。那这5方协同机制在这个稳定币的发展上面到底起到了什么作用呢？在2026年3月初的时候，社区就通过了第一笔国库拨款，用来推进稳定币的发展，同时呢，也推动了和 Python Network、Dwin 等这些基础设施的集成。而这一次的决策呢，就是由 Import-Output Global、Cardano 基金会、Emorgo、Intersect 和 Midnight Foundation 这5方一起协同推动的。这就意味着核心的生态组织已经从各自为战走向了一个合力执行的阶段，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跨越。那是不是说这种治理上的转变会给 Cardano 的生态带来一些实质性的变化呢？绝对有啊，因为以前大家都觉得 Cardano 只会发论文，不会落地。那这一次稳定币的拨款，就说明社区已经真的开始以执行为导向了，而这个也是补上了 Cardano DeFi 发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短板。OK， 那接下来咱们就来仔细讲一讲这个 Spar 超市 ADA 支付落地的这个事情。就是这个合作是怎么实现的，用户到底是怎么用 ADA 在超市里面完成付款的。在2026年3月初的时候呢， Cardano 基金会和瑞士的一个法币出入金平台 DFX.Swiss 达成了合作，然后呢，通过 DFX.Swiss 开发的这个 Open Crypto Pay 的标准，把 ADA 支付带进了瑞士的137家 Spar 超市。听起来好像还挺方便的。对，那这个过程当中，商家和顾客有没有什么障碍呢？顾客其实只要有一个支持 ADA 的钱包，然后在收银台扫一下商家的二维码，就可以用 ADA 付款了。而商家呢，会通过 DFX Swiss 的后台，立刻把 ADA 换成瑞士法郎，所以商家也完全不会受到加密货币价格波动的影响。而且这个 Open Crypto Pay 其实还支持比特币、以太坊以及各种主流的稳定币。那为什么 Cardano 会选在瑞士做这个支付的试点呢？其实瑞士在加密支付领域一直是走在前面的。就截止到2025年12月，光卢加诺市就已经有350家企业可以接受比特币付款了。这个普及率在欧洲都是非常少见的。确实，不过瑞士国家银行对加密货币的态度怎么样呢？虽然瑞士国家银行在2025年4月的时候，还是以波动性和流动性的问题，拒绝了把比特币纳入到国家的货币储备，但是在零售支付这一块，瑞士真的是非常的开放，一直都是走在欧美其他国家的前面。那这种 ADA 进入到超市里面付款，对于加密资产的这个功能的转变有什么宏观上的意义呢？在我看来 ADA 可以在 SPR 超市里面买东西，这个事情的意义远远超过了一个噱头，它其实是触及到了加密资产一个最核心的难题，就是价值存储和支付媒介这两者之间的分离和统一。能不能稍微展开讲一下，现在主流的加密货币在这方面有哪些局限呢？比特币它本来的目标是要做一个电子现金，但是现在大家更多的是把它当成一种数字黄金去投资，因为它的手续费太贵了，然后确认又很慢，根本就不适合日常的付款。那以太坊呢，虽然它上面搭建了很多 DeFi 的应用，但是它的这个 gas 费波动又很大，所以也很难去普及作为一个支付的手段。听起来确实问题不小。那 Cardano 是怎么解决这些问题的呢？因为 Cardano 用的是 Ouroboros 共识，它既可以保证很低的能源消耗，又可以很快的出块。
然后再加上它的 EUTXO 模型，让每一笔交易的费用都是可以预测的。所以 ADA 它理论上是可以同时做到资本资产的质押收益和日常支付的低摩擦。也就是说 ADA 在 Sbar 超市的这个落地，其实是在推动加密货币往一个新的方向去走。没错没错，因为这意味着 ADA 正在慢慢的走出那种单纯的炒作囤币的这样的一个老路上，它开始有了使用价值。虽然现在只是137家店，还谈不上什么网络效应，而且 Open Crypto Pay 也支持其他的加密货币，但是这是一个信号，就是 ADA 正在往实用型的加密资产去转型。那这个转变对于机构投资者来说意味着什么呢？这个转变是非常关键的，因为只有当这个加密资产真的可以在现实场景当中发挥出超越价格投机的这样的一个实际作用的时候，机构才会愿意去用现金流折现或者是效用定价这样的成熟资产的估值方法来给它定价。那这个才是加密市场走向成熟的一个真正的标志。那 ADA 在瑞士超市支付的这个落地，在实际推进的过程当中遇到了哪些限制呢？首先就是它的规模还是太小了，这137家门店基本都集中在瑞士，而且像日内瓦、伯恩这种主要城市都还没有覆盖，所以其实它更像是一个局部的试点，还远远没有到大面积应用的这个阶段。听起来确实有些局限。那在技术或者说在使用体验上还有哪些难点吗？技术上面的话，它其实是依赖于 DFX Swiss 这个中间件的，所以商家最后收到的还是法币。ADA 只是走了一个过场，它并没有成为一个真正的记账单位。而且对于用户来说的话， ADA 的价格波动还是太大了。相比稳定币而言，用户主动去用它来付款的意愿也不会很高。OK， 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这个话题呢，是关于生态全景的一个扫描，包括稳定币、DeFi 以及2030愿景。那我想问一下，2026年年初，在 Cardano 生态的基础设施领域发生了哪些突破性的变化？在2026年3月，由 Circle 支持的这个 USDCX 终于在 Cardano 主网上线了，然后通过 OneChain 跨过来的资金一下子就超过了8000万美元。同时呢，社区也通过了国库拨款来推动稳定币生态的建设，以及和 Path Network、Dwin 等基础设施的深度整合。这个进展对 Cardano DeFi 的发展会有什么影响呢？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突破，因为一直以来缺少一个被广泛接受的稳定币，是 Cardano DeFi 没办法发展的最大的障碍。就你没有办法去做一些很基础的借贷、交易、杠杆，所有的这些东西都需要一个价格稳定的计价单位。那没有稳定币的话，用户就没有办法在这个生态里面去锁定他们的价值，或者说去避险。那资金肯定就会一直流向那些已经有稳定币的成熟的公链。这么说的话 ，Cardano 现在的这个 TVL 和其他公链相比的话，到底有多大差距啊？目前 Cardano 的 TVL 只有1.37亿美元。那这个数字不要说跟以太坊的几百亿美元去比了，就是跟新进的公链，比如 Monad 还有 Plasma 去比的话，都有非常大的差距。所以2026年稳定币能不能真的带动 TVL 的增长，这是整个行业都在盯着的一件事情。那为什么 Cardano 的 TVL 一直都上不去？到底是哪些结构性的问题导致的？一方面是因为它的这个开发范式是基于 Plutus 和 EUTXO 的，它跟主流的 EVM 是完全不兼容的，所以开发者要重新去学习一门新的语言、新的架构，这个门槛就导致很多团队都望而却步。那另外一个就是它的智能合约到2021年的阿伦佐时代才上线，比以太坊晚了好几年，再加上一直到2026年年初才有第一个主流的稳定币 USDCX 上线，所以整个生态的启动就被拖慢了很多。既然基数这么低，那是不是意味着 Cardano 其实在 DeFi 领域还有很大的增长空间？完全没错，因为低基数就意味着一旦它的这个稳定币整合的顺利，再加上即将到来的技术升级，2026年真的有可能是 Cardano DeFi 的一个拐点。说到这个，我想问一下，2025年年底发布的这个2030愿景里面给 Cardano 设定了哪些具体的量化目标？这个愿景里面其实定下了非常清晰的到2030年要达成的目标。比如说总锁仓价值要达到30亿美元，月活跃钱包数要达到100万，年交易量要达到3亿2400万笔，还有
通过协议收入来实现每年最少1600万 ADA 的可持续收入。这些目标听起来确实很有野心啊。那这个路线图最大的变化是什么呢？最大的不同就是它把这个重心从学术研究彻底的转向了可衡量的结果。第一次把关键绩效指标放到了核心的位置，甚至国库资金的发放也会跟这些指标，比如对交易量的贡献来直接挂钩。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转变。这个转变对于投资者来说意味着什么呢？对于投资者来说的话，就这个项目它的价值不再是一些很空洞的叙事了，它是有非常明确的数据节点可以去追踪的。比如说到2026年年底，我们就可以直接去看 TVL 是不是真的从 1.37 亿美元往30亿美元去走了，然后 Leos 升级之后交易量是不是真的有一个跃升。这种用数据说话的转变是一个项目走向成熟的非常重要的标志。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一个比较紧张的话题啊，就是市场的微观结构。巨鲸抛售和机构增持之间的博弈。那我们首先要聊的就是2026年2月底那一次大规模的 ADA 抛售，能不能给我们讲一讲当时到底是怎么回事？当然可以，就是从2026年2月24号到27号这3天的时间里面，链上有4个非常大的 ADA 持有者集体的抛售了大约21亿5千万枚 ADA。 那按照当时的平均价格 0.27 美元来计算的话，就是相当于 5.4 亿美元的抛压。这个数量真的很惊人。那这些巨鲸具体是怎么分布的呢？就是持有1亿枚以上的地址，它的这个数量从 6.37 亿枚减少到了 4.49 亿枚，减持了1亿8800万枚。然后持有1000万到1亿枚的这个地址呢，是从 139.0 亿枚减少到了 136.8 亿枚，减持了2亿2000万枚。而持有100万到1000万枚的地址呢，是从 56.9 亿枚减少到了 56.4 亿枚，减持了5000万枚。这么大规模的抛售会对市场带来什么影响呢？最引人注目的就是持有10亿枚以上的超级巨鲸，在2月24号到25号这一天之内就抛售了约 10.2 亿枚代币。这种单日的集中抛售绝对不是散户能够干出来的事情。这是非常典型的有组织的资金行动。那这肯定会对市场造成比较大的冲击。有意思的是，在这次巨鲸抛售的同时，技术面却给出了一个看涨的信号，这是怎么回事呢？对，当时就是很戏剧化。2月下旬 ADA 的价格在日线图上面走出了一个经典的看涨背离形态，就是价格创新低，但是 RSI 却没有创新低，反而走出了一个更高的低点。这是一个非常强烈的空头力量衰竭的信号。听起来好像是一个买入的好时机啊。那后来发生了什么呢？2月25号这个看涨信号一触发， ADA 就直接拉了 24%， 冲到了 0.311 美元，但是很快就被巨鲸的抛压给打下来了。资金流量指数 MFI 上涨，说明有很多散户和中小投资者在积极的抄底，但是他们这些买单在 5.4 亿美元的这种集中抛售面前根本就不够看，所以 ADA 最后还是从高点跌回了 0.27 美元以下。所以说现在这个市场巨鲸对价格的影响力是不是比以前更大了？没错，因为现在整个市场的杠杆资金退潮退得很厉害，你看这个未平仓合约已经降到了 4.5 亿美元以下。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下，巨鲸的大额买卖对价格的冲击就会被放到最大，甚至可以把技术面的信号完全的扭转。了解了。那最近机构投资者在 ADA 上面有什么大动作吗？正好相反，跟巨鲸抛售形成鲜明对比的就是机构这边其实在持续的加码。比如说 CME 在2月份的时候刚刚上线了 ADA 的期货合约，那这就给机构投资者提供了一个合规的对冲工具。同时呢，灰度投资也把他们的这个智能合约平台基金里面 ADA 的配置比例从 19.50% 提升到了 20.12%。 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散户和巨鲸在这边激烈的博弈，而机构却在默默的增持的这种情况呢？其实这背后可能就是大家的预期不一样。巨鲸可能就是觉得短期的风险比较高，或者说想要获利了结，但是机构投资者他们可能更看重的是 Cardano 在治理上面的成熟，以及稳定币上线之后给这个项目带来的长期的潜力。原来是这样。那我们再回到巨鲸这个话题上面来，就是根据现在的这个链上数据，接下来市场可能会出现哪几种走向呢？我们推演下来的话有3种可能。
第一种呢是，如果 ADA 的价格跌到 0.23 或者是 0.21 美元这些关键的支撑位的时候，前期抛售的这些巨鲸开始大举的回购，那这可能就是一个非常强烈的底部信号，后续可能会有一波反弹，目标可以看到 0.30 到 0.37 美元。听起来还挺乐观的。那另外两种情况是什么呢？第二种情况是巨鲸按兵不动，市场进入一个存量博弈，那价格可能就在 0.24 到 0.28 美元之间反复的震荡，直到有新的催化剂出现，比如说 Midnight 上线或者是 Laos 升级。那第三种情况就是最悲观的情况了，如果说 0.26 美元这个支撑都守不住的话，那接下来可能就要去考验 0.23 甚至 0.21 美元，极端情况会到 0.18 甚至 0.15 美元去寻找支撑。如果大家想要去预判 ADA 接下来的这个大的转折，应该重点去关注哪些信号呢？现在大家最应该盯紧的不是什么传统的技术指标，而是巨鲸地址的持仓变化。ADA 真正的转折点一定是在这些大资金重新进场的那个时刻，而不是单纯的看价格。明白了。那我们来进入一个新的话题啊，就是技术前瞻。Laos、Hydra 和 Midnight 这三个即将到来的升级，到底会给 Cardano 的性能和企业级应用带来哪些新的变化？这三个升级其实都是围绕着 Cardano 想要成为一个企业级的区块链平台这个目标去做的。Laos 呢，它是计划在2026年上线的一个共识的升级，它会引入一种双层的区块结构，就是有输入区块和排序区块。那它的这个模拟的测试结果是可以把吞吐量提升到300到1000 TPS 以上，理论的峰值甚至可以冲到10000 TPS。那这个就会让 Cardano 第一次有能力去支撑一些高频率的应用场景，比如说游戏或者说社交 DApp。这个提升确实挺让人期待的。那其他两个升级又会带来什么呢？2026年的3月会有一个协议版本11的硬分叉。那这个硬分叉呢，会着重的去优化 Plutus 智能合约的执行效率，同时呢，会跟这个 Hydra 2层方案一起上线。那 Hydra 其实是一个状态通道的技术，它可以做到非常低的延迟和非常高的吞吐量，而且它的交易是可以几乎实时确认的，所以它特别适合那些对速度要求非常高的游戏啊，或者是高频交易的场景。听起来这几个升级确实让 Cardano 变得更有竞争力了。那 Midnight 这个隐私侧链具体会带来哪些新的玩法呢？ Midnight 其实是 Cardano 专门为了隐私和合规打造的一条零知识证明的侧链。那它上面的这个 Night 代币其实在2025年12月就已经上线了，当时它的市值一度突破了 9.86 亿美元，然后测试网的槽位数量也超过了 2.95 亿个。主网呢，预计是在2026年的3月底正式启动。所以说 Midnight 主要是为了满足哪些用户的需求呢？因为现在很多企业和合规机构，他们其实是很在意隐私保护的。那 Midnight 就是让他们可以在享受区块链的透明度的同时，还可以选择性的隐藏交易的细节。这就让 Cardano 在众多的公链当中有了一个独特的定位，同时也大大增强了对于机构用户的吸引力。确实是这样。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量子计算的发展，对 Cardano 的安全性会带来哪些隐患呢？最大的威胁其实来自于 SHA 算法，因为它是可以破解目前广泛使用的椭圆曲线签名的。那这个也是 Cardano 包括很多其他的公链都在使用的一个签名方案。所以如果有一天量子计算机真的实用化了，那我们现在所熟知的这个加密体系会面临一个彻底的洗牌。这么说的话， Cardano 有没有什么应对的办法呢？因为 Cardano 它是一个模块化的设计，加上它的链上治理是非常灵活的，所以它其实是可以通过硬分叉来逐步的替换掉旧的签名算法的，然后社区也可以很高效的去达成升级的共识。所以关键就在于我们能不能在量子计算机真正落地之前完成整个体系的迁移。那这个窗口大家普遍认为还有10到15年的时间。 OK， 那咱们就顺着这个话题来讨论一下监管的博弈和地缘政治的影响。那我特别想知道，就是 Cardano 的创始人对于美国的这个数字资产市场清晰法案是怎么看的？就在2020年3月初的时候， Cardano 的创始人 Charles Hoskinson 公开的炮轰了美国的这个数字资产市场清晰法案，他用了 horrific 可怕这个词来形容他的感受。然后他特别指出，这个法案会让 SEC 拥有过大的权力，
而且新的加密项目会默认被当成证券来监管。同时呢，他觉得这个法案对于 DeFi 和稳定币的保护是远远不够的。感觉他的态度挺强硬的。那跟其他的行业领袖比起来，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有啊，比如说 Ripple 的 CEO 就非常的支持这个法案，他觉得这给加密行业提供了必要的监管清晰度。那这种分歧其实就体现了行业内部的一个根本矛盾，就是大家对于到底是要拥抱监管换取合法性，还是说要坚守去中心化的原则去抵抗这种规则的介入，是有非常大的分歧的。那美国的这个监管的不确定性对于 ADA 会有什么具体的影响呢？虽然现在 ADA 已经在 CME 上线了期货，但是一旦美国监管机构认定它是一个证券，那各大交易所是有可能会被迫下架的。那这对于它的流动性和机构的参与度都是一个非常大的打击。是的，那现在这个地缘政治这么紧张，再加上宏观经济的压力，对于 ADA 的价格会带来哪些直接的影响呢？在2026年3月初的时候，整个加密市场都是处于一个极度恐惧的状态。这个恐惧与贪婪指数只有14，然后再加上美伊冲突的升级，大家都去买黄金避险了，资金反而从加密资产里面流走了。看来外部环境确实挺不友好的。那 ADA 在这种情况下有哪些关键的价位值得我们关注呢？现在就是通胀数据回落到了 2.5%， 这可能会给风险资产带来一些喘息的空间，但是大家都在盯着美联储接下来会怎么做。那对于 ADA 来说，短期之内 0.26 美元是一个重要的支撑，然后 0.31 美元是一个关键的阻力，这两个位置的得失会决定它接下来的走向。明白了。那2026年的这个公链赛道会有哪些主要的玩家？然后 Cardano 跟他们比起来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现在的格局就是以太坊还是靠它的先发优势和 L2 的生态占据着龙头的位置，然后 Solana 是因为它的高性能和 meme 币的热潮吸引了很多目光。那还有一些比如 Avalanche、Phantom 这种 EVM 兼容链也是在不断的去争夺细分的市场，包括一些新的公链，像 Aptos、Sui 这种木语言的公链也带着很多资本入场，来势汹汹，听起来竞争非常激烈啊。那 Cardano 是靠什么来站稳脚跟的呢？ Cardano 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它不走 EVM 兼容的路线，它用的是 Haskell 语言，然后它的整个发展路径是非常学术驱动的，这既是它的一个壁垒，也让它跟其他的公链有了一个很明显的区分。再加上它的链上治理、国库机制都是非常领先的，包括它也获得了像灰度这样的机构的增持，然后 CME 也上线了它的期货，所以它其实在机构圈里面的认可度是逐渐在提升的。那你能具体的说一下 Cardano 在公链这个赛道里面有哪些独特的优势和短板吗？优势的话，第一个就是它的治理机制已经非常的成熟了，它在伏尔泰时代之后真正的实现了社区的自治，这一点其实是非常非常难得的。对。然后第二个就是它的质押设计非常的友好，没有锁仓期，也没有罚没，你可以随时的参与和退出，这个也是非常降低大家的参与门槛的。然后第三个就是它其实跟埃塞俄比亚的教育部这种国家级的机构都有合作过，所以它在合规上面是有很多经验的。感觉这些优势确实还挺突出的。那它有什么明显的短板吗？短板也很明显，就是它的开发者生态还是比较薄弱，因为 Haskell 语言本身的学习曲线就很陡峭，然后开发工具和文档也没有像以太坊那样完善，再加上它的 DeFi 的总锁仓量现在只有 1.37 亿美元，这跟头部公链比起来还是差了好几个量级。还有就是外界对它的印象还停留在只会发论文，真正落地的东西比较少，这个刻板印象也一直没有完全的消除。了解了。那 Cardano 最近在战略上面有什么新的动作吗？他们现在就是很明确的要走一条合规优先的机构基础设施的路线，然后2030愿景里面也特别强调了要去抢占机构的市场份额，包括他们推稳定币、上线隐私侧链 Midnight、 设定这些可量化的 KPI， 全部都是为了让机构客户觉得这个链是可审计的、可预测的，然后合规门槛是很低的。所以说他们是想要成为机构资金进入加密世界的一个重要入口。没错，他们就是要打造这样的一个角色，就算它不是开发者最多的公链，但是它有可能会成为机构资金进场的一个前置的网关。那这样的话，对于 ADA 的长期价值其实是非常有想象力的。OK， 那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啊，就是 Cardano 这8年一路走来，
它最独特的节奏是什么？然后它的这个 SPAR 超市的支付落地到底意味着什么？ Cardano 它其实每一步都走得很笃定，它既不会去盲目追赶市场的热点，同时呢，它的底层架构的升级又非常的迅速。它从最开始的学术论文到现在可以在超市里面付款，然后包括它的质押机制、它的链上治理，其实都一直在按照自己的节奏在进化。这么说的话，这个 SPAR 超市的这个试点其实意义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深远。是的，虽然说这137家门店只是一个很小的起点，但是它恰恰说明了，只有当加密货币可以无缝地融入到普通人的生活当中，成为他们日常消费的一部分，这个时候加密货币的价值才真正的落地了。那现在 IDA 还面临着哪些比较现实的压力呢？现在 ADA 其实是有几座大山压在身上的，一个是巨鲸的持续抛售，然后一个是 DeFi 的锁仓量一直起不来，再加上全球的监管越来越紧，这些都是它短期内没有办法回避的风险。这么说的话，那有没有一些积极的信号，让大家可以对它的未来抱有信心呢？还是有很多积极的信号的，比如说稳定币终于上线了，然后治理机制也开始真正的发挥作用，包括技术升级也在稳步的推进，还有就是机构资金也在悄悄的布局，这些其实都是在为下一轮的增长积蓄力量。所以对于投资者来说，现在最重要的是关注哪些方面呢？我觉得现在更重要的是跳出来短期的这种价格波动，去看这个项目的底层逻辑。就是 Cardano 它是一个以学术研究为根基，然后用链上治理来保障它的发展方向，并且以吸引机构入场为目标的一个公链。那它到底能不能够在下一个加密周期当中脱颖而出？其实这个答案会写在它未来几年的生态数据里面，会写在它的链上的活跃度里面，也会写在它的应用场景能不能够持续的扩展里面。OK， 那今天我们把 Cardano 从技术升级到生态布局，再到市场博弈和未来挑战都聊了个遍。也看到了它从理论走向现实，从小众走向大众的各种机遇和难题。好啦，那这期节目咱们就到这里了，然后感谢大家的收听，咱们下次再见吧，拜拜，拜拜。